真相了。詹姆斯只会废队友，小托马斯的这番话让被大部分球员认可。北京时间9月8日，最近关于湖人队的话题是络绎不绝的，不只是因为詹姆斯的加入，还有这些天湖人队高层为球员做出的行动。在合同还没有到期的罗尔邓的身上完成了一次举动，罗尔邓主动放弃730万，而这样的做法为球队下赛季的薪资空间提升至3800万，这样的薪资能够为下赛季的湖人队再添一名实力球员。而这个赛季虽说有着詹姆斯的加入，可想要在这个赛季完成夺冠的成就还是很有些难度的。毕竟光西部就有勇士与火箭这两座不小的山峰，而东部的凯尔特人也是没有理由能够小看的。但球队主教练对于球员还是很有信心的，只因为詹姆斯。虽然有很多的人说与詹姆斯组队只会让他身边的球员实力开始变得差劲，骑士队的一些球员就像是一个鲜活的例子摆在眼前，但湖人队主教练沃顿是这样说的：詹姆斯之所以如此伟大，因为他能够让身边的人变得更好。可以看出沃顿是不同于一些人的。而已经离开了詹姆斯身边的小托马斯是这样说的：这就仿佛摆在你面前的两瓶毒药，你必须要选一个。你想要防住詹姆斯，一对一是困难的，但是包夹就意味会有漏防的球员，但你却不得不这样。而这时年轻的球员机会就来了，因为詹姆斯有着很好的牵引对面球员的实力，队友不光有机会，还有的就是更好的学习机会，提升实力以便更好的应对实战。